雅马哈 R6 6000转有异响，老规矩，谁踩对谁请吃饭。猜到了吗？没猜到，就等我把发动机拆了，答案就出来了。前几天那台奥古斯塔 F4，我觉得应该是要卖废品了，因为找完了国内的所有配件商，基本都没有配件。有人加我说他那边有配件，但是他说的第一句话当场把我问懵逼了，我一脸懵逼的不知道怎么回答他了。他居然问我是多少排量，我当场懵了。在我的印象中 ，F4 只有一个排量，就是1000呢。675是3缸的 F3 跟 F4 都不是同一个数字。还有800是叫 MV800，那是街车款，根本都不是一样的。F4 是赛趴的，只有一个款，只有一个排量，它最多说是版本不一样，什么美国版啊，什么日版啊之类的，还有本土版之类的，怎么会发动机排量不一样呢？后面我又把曲轴连杆的编号跟发动机号码拍照片发给他，我说你按照上面的编号去对比去找，如果对得上绝对没有问题，哪怕年份不一样都是通用可以装的。如果这样给你对比着找你还不会找，那我基本不会信任你了。说完这句话之后，他就一直没有回复过了。后面我看了一下，发现我已经被他删了。有人就会说，人家的初心是帮你找配件，你怎么会把人家当成骗子呢？这里我要解释一下了。我看了一下跟这个人的聊天记录，发现这个人加我删我不低于2次以下了。所以说你觉得我对这个人还有好感吗？按照我说的方法去找，他就没有下文了，就删了我，这个是什么意思啊？作为一个配件商，最基本的常识，连一个车子的排量型号都弄不清楚，还敢说是配件商？配件商不一定要懂发动机排量型号，这个说得过去，但是连杆型号、发动机号码拍给你对比，这都不会对比，这个你就说不过去了吧？回归正题，这台 R6 的发动机拆到这里，真正的问题源头现在已经出来了。爆瓦，我们经常说的曲轴拉瓦，就是这个。曲轴的第2缸拉了，还有第4缸也拉了，第3缸是好的，就拉了2道，也是2个缸，第4缸跟第2缸。第3缸是好的，1缸也是好的。曲轴拉伤上面的第2道，给你们看一下划痕，这样可能不太清楚。看一下第4道，第4道痕迹比较深，这样可能比较明显。转到这边，这样就明显多了吧。